大家好，本期视频我们继续分析和预测特斯拉股价在2023年8月28日的走势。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特斯拉股价在8月25日走势的基本信息。它的开盘价是231.31，收盘价是238.59，在盘中最高价是在239，最低价是在230.35。那在盘中，它的最高值与最低值之间的负值是达到了9个点。我们会看到它的收盘价依然收在了5日均线值和10日均线值的上方。量，当日的成交量是 1.006 亿股，是前一个交易日的 1.07 倍量增。KD 值，开口增大，双线是继续上行。那这样的信息说明股价的上行走势在增强。MACD 快线是上穿了慢线，在零轴的上方出现了微小的绿柱。那这些信息说明目前股价的短期空头趋势在向多头趋势开始转变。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看 K 线信息。在8月25日生成的这根 K 线叫做实体中绿 K 线，它是一根上涨的 K 线，它所处的位置是在股价横盘中出现了反转向上。那么我们会看到前一日 K 线是一个反转向下的红 K， 那在8月25日股价又出现了反转向上。我们也会看到当日的成交量是量增，那唯一不足的是当日的收盘价没有站上前一日这根 K 线的最高，也就是 238.92。对，那么这样一来呢，也就是说给出了一个股价继续反弹的不确定性。虽然当日成交量是量增，但是在接下来一个交易日，如果没有多头力量介入，那么股价是很容易反转向下的。那股价日后如果想要继续反弹，只有在接下来一个交易日高开高走，并且呢收盘价能够站上241。241是8月22日这根直涨 K 线的最高，也就是高开高走，重新站上这个位置之后，那么股价才能够继续反弹。好，那么我们来看看，接下来我们来分析后续股价的走势。我们调出辅助线。好，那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前一期视频我们对8月25日走势的预测。我们预测两个可能，第一个可能股价会出现下跌，我们给出了2个点位，一个是收盘价会在225，另外一个是在219。那第二个可能，我们预测股价会出现反弹，收盘价会在234。实际在8月25日收盘价是在238.59，那股价是出现了反弹。那我们预测的反弹和实际的反弹，这个收盘价的点位点位相差是比较大的，但是性质是完全相同的，也就是股价不超过收盘价不超过前高，然后仍然在5日均线值的上方。那么我们刚刚说股价如果继续反弹，那次日必须要有多头力量介入，然后出现一个高开高走，才能够继续向上。所以呢，我们接下来先看股价的上行。那对于8月28日和之后的交易日，如果股价上行，目前的目标依然是241。241我们会看到在8月28日当日新生成的20日均线值也会到达这个位置。那么这个位置目前将成为一个股价的一个强压力，同时它也是一个我们通常指的强压力是指它是一个叫做重要的一个点位。对，那么目前股价只有
重新站上这个位置，那么才能出现头高，然后下方我们还会看到已经有底高，那么股价才能够建立短期的多头趋势，才能够继续向上反弹。或者说是站上241啊，我们会看到它会瓦解这个连三红的下跌动能，同时也会瓦解这根直涨的信号 K 线。所以241这个位置是，我们说股价是越来越接近，但是呢，它必须要有一个多头力量介入才能够突破。因为我们会看到连续，我们看自8月18日股价出现反弹以来，从8月22日连续4个交易日上方都没有突破241，所以接下来我们说股价上行它的目标一定是要突破这个位置。那突破这个位置，也就是重新站上了20日均线值。那通常股价在出现回档的过程当中，然后再出现反弹，如果能够重新站上20日均线值，那么股价将会建立短期多头趋势，那股价会继续上行。那如果继续上行，我们看到上方的目标，我们说就是299.29，也就是要站上前高。那么站上前高呢，我们会看到股价将会恢复自2023年1月6日以来的多头趋势，在这个地方有个头高，下方有底高，或者在这个地方已经也有底高。如果股价不再就是说不再出现回档，继续上行，那么站上299.29呢，继续会出现头高，对，所以会继续1月6日以来的多头趋势，对。好，那么这是股价上行的目标。那么中间我们会给出一个目标叫252，它不是股价上行的目标，它应该只是一个压力位。或者我们会看到之后，如果股价重新站上20日均线值呢，我们说前面 K 线的最高都会成为目标位，就是短期的目标。其实它们都是压力位。好，那么我们说一下上行的目标，目前是241，然后252，第三个是299.29。那么我们再来看下行，如果股价在8月28日上方遇压而出现反转向下，我们说遇压而出现反转向下，就是在241这个位置。那股价下行的第一个目标，我们说应该是212。那么对跌破212呢，我们说会继续自7月19日以来的空头趋势，也就是再次出现底低，所以股价下行的目标一定是212。那212如果被跌破，接下来我们给出的是200关口，是个整数关口。那股价在到达200关口之前，我们会看到我们自己定义的这个底高的上行趋势线和250日均线值将会成为支撑。好，这是我们说的股价下行的2个目标。那下面的目标呢，我们等股价跌破212之后，我们再去讨论。好，那这样一来，我们会看到上方要突破241才能够继续反弹。那下方呢，如果出现回档，它的目标就是要跌破212这个位置。好，这是我们对股价后续走势的分析说明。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在盘中我们要关注的位置。那在盘中呢，我们回顾一下之前我们给的这个观察位是，对于8月25日来说是关注前一日 K 线的最低，也就是在228附近。那么股价如果在它的上方运行呢，很容易是收高的。对，好，那么到了8月28日这个观察位，我们要给到上方的241，实际上和我们第一个目标是重合的，我们稍微跟它画的有一些偏差。对，好，
那么为什么我们要关注这个位置呢？说在8月28日开盘之后，如果股价出现高开盘或者出现跳空的高开盘，那我们会看到5日均线值、20日均线值或者这个第一个目标位241都会成为一个支撑而推动股价上行。当然，这个推动股价上行是要有多头力量介入的。对，所以呢，股价如果在盘中能够在241上方运行，是很容易收高的。但是如果股价遇到241而出现了反转向下，那么我们说股价是很容易收低的。好，所以这是我们在盘中要关注241的原因。好，这是我们对日 K 线图后续走势的分析说明。那由于8月28日是当周的第一个交易日，我们再来看看周 K 线图。好，周 K 线图，我们来回顾一下之前给出的几个点位，上方是200，我们给的是238。下方呢，我们给的是207，也就是股价如果下行呢，会收盘在207附近；如果是上行，会收盘在238附近。我们给出的观察位是225，也就是当周新生成的20均值。对，那股价如果能够在它的上方运行，是容易收高的。如果在它下方运行是容易收低的。对，好，这是我们对之前给出的3个点位的回顾。那么我们再来看看在8月21日当周生成的这根 K 线，这是一根实体长绿 K 线。那么这样一根实体长绿 K 线啊，我们会看到当日的成交我们叫当周的周成交量是呈现的，我们说是量增，是略有量增。然后呢，我们会看到出现的是没有出现新低的一个绿 K， 因为在之前我们说过，连3红的架构啊，是说明股价会继续下行，尤其它是成交量也是在量增。那么在连3红之后啊，是必有新低出现，但是我们会看到，在8月21日当周，它并没有出现新低，而是出现大幅的高开盘，然后是收高，出现的是成交量增。那出现这样一个，如果我们单看这2根 K 线啊，这是一个我们叫旭日东升哈，就是后边的绿 K 的实体部分高于左面红 K 的实体部分，那么也就是说预示着股价将会继续向上。唯一不足的就是这个收盘价没有超过前高，也就是240.66，对，但是接近了。但是呢，在当周的最高是在240.82，那这样一来有了头高底高。那就这2根 K 线而言，现在是一个多头的趋势。所以呢，出现这样一个K 线组合，然后呢成交量增，那么将预示着在接下来一个交易周，股价会继续上行。那么股价继续上行，当然也是有条件的，也就是说，它要站上这根红 K 的最高，也就是240.66，同时也是这个绿 K 的最高240.82。那我们在日 K 线图当中的提到的241，实际上也是一个关键的位置，也是在这个位置。而对于周 K 线图241，我们会看到当周新生成的5均值也会到达这个位置。所以啊，我们说股价能否继续反弹，就是要看股价是否能够站上241，否则在这个地方会遇压力而出现反转向下。好，那么
我们说出现这样 K 线组合啊，这根红 K 的最低，也就是在212.36这个位置，它也是一个强支撑。那股价如果我们说出现了反转向下，只要不跌破212，那么股价仍然会有继续向上反弹的希望。也就是说，股价目前想要继续下跌，对于周 K 线图来说，它必须要跌破212，否则股价会在这个地方出现横盘，或者说是继续向上反弹。好，这是我们对周 K 线图的一个说明。然后呢，我们给出对于8月28日当周股价的目标位，上方我们上移这个水平线到247，对。那么下方呢，我们把这个水平线提升到212。好，那周中的观察位我们要观察240，实际上也是241，就是这两根 K 线的最高。那也就是说，股价如果我们说能够在周中站上这个240，在它的上方运行，那么股价是容易收高的，有可能会收在247这个位置。但是如果周中股价不能突破它，而在它的下方运行，那么我们说股价很有可能会收低，那最低有可能会到达212。或者甚至是我们前一周给出的207，也就是我们会看到，在周 K 线图当中，我们也画出了这根趋势线，低低高的趋势线，有可能会，如果出现大幅的反转向下，会收在这个位置，好，这是我们对周 K 线图的解说，然后我们很有可能在周中，我们还回到周 K 线图来复盘。好，我们回到日 K 线图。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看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和规律。那目前呢，我们会看到股价是出现了反弹。那在这个收盘价238.59的这个地方，在技术上我们没有进场抢反弹或做多的建议，因为虽然目前是成交量增，但是它的收盘价没有超过前一个交易日 K 线的最高，在技术上是不具备进场条件的。虽然它只差了0点几个差了1点都不到就是说$1，但是收盘价还是没有站上前高，是技术上是不可以进场的。因为我们刚刚的分析说明当中说过，241这个位置如果不能突破，是很容易出现反转向下的。所以在8月25日收盘价这个位置是不可以进场抢反弹或做多的。如果我们说特别想要进场尝试抢反弹，即使在这个地方进场，我们说一定要守好5日均线值，也就是说，股价在接下来一个交易日收盘如果跌破了5日均线值，应该即刻出场。对的，那么5日均线值我们测算是在235到236之间，是在这个区域。对，好，或者呢，也可以守这根绿 K 的最低，也就是可以守10日均线值，比如在230附近，那这是很底线的一个条件了。对，好，这是我们说的多头。那我们再来看空头，空头我们只讨论空头，不做空头的操作建议。空头我们说在241这个地方一定会有空头力量的介入，在这个地方会有布局。对，那么股价上行的过程当中呢，还会有空头的布局。那他们现在要守的位置应该是252。那在这个地方进场的空头目标位就是回补这个缺口，到达212。好，这是我们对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和规律的说明。接下来我们来看看
8月28日当日开盘之后的压力位和支撑位。那如果各位网友方便，请能否在屏幕的下方按下点赞按钮，以帮助本频道的推广，谢谢大家。首先到来的压力位是前高239，一直到上方的241，那它也包括当日新生成的20日均线值是在240附近。然后第二个目标是，第二个压力位是252，当然再向上的压力位呢，我们可以看到应该是在264，也是一个压力位。好，这是上方的压力。我们再来看下方的支撑，首先到来的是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是在235到236之间，在这个区域。第二个支撑是当日新生成的10日均线值，在230到231之间，同时它也包括前低。那第三个支撑呢，我们给出的是，叫做8月24日这根 K 线最低是228，对，因为这个位置也是非常关键的标志。然后呢，再向下的支撑呢，我们会看到是217到220这个缺口。好，那基于以上这些信息的解读和说明呢，我们给出8月28日股价走势的预测。我们给出2个预测，第一个预测呢，我们会给出2个方向。一个方向是股价会继续反弹，如果继续反弹，它将是高开盘，或者是跳空的高开盘，然后股价最低会回踩到236，在这个位置，最高上方会到达247，对，在这个位置，然后收盘会收在243附近。那么它的条件是当日必须是高开盘或者是跳空的高开盘，并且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低于236的，满足了这个条件才会出现这样的继续反弹。然后另外一个方向呢，我们给出的是股价会出现一个大幅的反转向下，如果是这样，它将是一个低开盘，然后股价最高会到达235。下方最低会回踩到224，然后收盘会收在226附近。那出现这样一个大幅的反转向下，它的条件当日必须是低开盘，并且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高于236的，满足了这个条件才会出现这样的一个反转向下。好，如果股价既不反弹也不出现这样的大幅的反转向下，我们认为股价会出现横盘向下。如果是横盘向下，它将是一个低开盘或者是一个很小幅的高开盘，然后股价最高会到达240，最低下方会回踩到231，对，然后收盘会收在235附近。好，以上是我们对特斯拉股价在2023年8月28日走势的分析和预测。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同时也向各位会员朋友的赞助表示感谢，谢谢大家。